笑猴的朋友们呢，去年受到这个冲太岁的影响啊，那么呢，今年呢渐入佳境了。今年的人缘呢非常非常的好啊，单身的朋友抓紧机会咯，可能会遇到你心仪的对象啊。再加上今年呢会有贵人的辅助，真的是可喜可贺啊，不妨考虑去进修自己，好好的提升一下，更上一层楼吧。